皇上，雨后荷花承恩露，满城春色映朝阳。大明湖畔风光好，太岳峰高胜泽长。我会笑着等你。雨荷，别怕，我不会在御剑社里了。当初明明看到是一只鹿。抱歉抱歉，我哪里像鹿啊？我有鹿头吗？我有鹿角吗？我有鹿尾巴吗？你确实没有一个地方像鹿，不过勉强说你的耳朵还是有点像啊。他有一些任性，他还有一些嚣张。你这瓶糖吃了等会儿吧，有你知道我怎么办的。他有一些叛逆，他还有一些疯狂。保护皇上，保护太后。看到风儿就起浪，叶子迷迷糊糊，大伙小伙一起闯，孩子山山水水，敢爱敢恨走四方。这是我们傅家家传的坠子，上面有我们傅家的家徽。你看这个福字，我要用这个坠子把你永远留在我们傅家，它是你的护身符。你看见了他，就等于看见了我。我会永远带着他，睡觉都不会拿掉。他会是我最最珍贵的东西，我会时时刻刻贴身不离的。你帮我戴上，戴上了，我就认为我被你定下了，我是你的人了。国皇娘娘吉祥！国皇娘娘吉祥！皇后娘娘，闻到的味道是热巧克力啊，要不要尝一尝啊？你们还不动手？我早就觉得这洋人有问题，动手！山无棱，天地合，再加上你们的，你是风儿，我是沙，看样子，我也被卷进你们这些傻子和疯子的故事里了。骑马有什么难？太阳骑，开始一等的好。看我的！雕虫小技而已。哦，原来这个功夫的名字叫雕着虫的小鸡，好玩好玩。你呀，是越来越可爱了。
好，漂亮啊！真好，真好。哎，好了。一个姑娘，她有一些任性，她还有一些嚣张。有一个姑娘，她有一些叛逆，她还有一些疯狂。谁瞎了吧？谁啊？谁干的好事？小燕子，你真站住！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就是这个姑娘。